Ja. Hallo. Yo. I got 1, 2, 3, 4, 5, 6, 7. Ideas tattooed in my mind, so 会产生 problem. 早就习惯一样的眼光看我是个怪人， just living where you at. 让make切切无名指搭在中间和 popping， 灵感落在纸笔点，怕 how you can see the grimy。 最终给到了你的兄弟，但是不包括你，愿意是你学我的样子如来。 You so funny, oh my boy， 还在渐变，我的 brownie 看见在隐藏了昏暗面，等着看清你过万罪因。 And no face to his plan, the flexibility, inflexible, the judgment of the coward. Kids don't talk animal, it was up。我早就看透了，白收了，砸了你的酒杯。一说说三百的废话的扑克，听不懂，听不到是不懂，拍子压不倒，杀子疯了，刷不了 ，wake up，I'm your big problem。 年轻的国王们都别再保持低调，管不上我嘴巴，随便拿去剪辑或者P掉。 Time。Sailor 给我的感受是，他不仅编排的很帅，有合理的气口，且他还有一个很有意思的一个腔调。对对。他很有 vibe。 给了吗？ No no no， let's finish this real first。 给了，收回了。很有 vibe， 很有 vibe。 Bro， just the first time， just the first time。 Let's finish this real first。 好的好的。 OK， 我们这一组今天的水平非常高。对flow 编排都很好，对对，所以我就还想去听一下其他的人。要不再看？好，好，好。我把脚踩进了 Air Force One 里，被出租屋里的激励，吹完的尾款，七六三三没有 home 键的二手 iPhone 7P， 把歌词写的有力 ，Dance my job， 把三卡都给吞了，吃到不会再有 bad end。三岁前我会去把幸福撒你脸上，这是我的幸福路的 wedding。不懂出租屋里，我想念阿拉泰达，想念乌鲁木齐，阴空州，想念见不到的人，有的在老家，有的或许在星空中。出人头地，在输赢游戏里，我才二十，所以啥都有纪律。我怕过了五年，在我记忆里，回忆现在我只是个 nobody， 着急显得不太绅士。五月天在格外惬意，我才想起自己才刚过了二十岁的生日。说的很好，我很喜欢你的东西，bro。啊，谢谢。那帅，这一组很恐怖啊！眼睛要开屁的宽，不能像个闭路电，就算现在是替补，要知道我是潜力股 man。很好，谢谢谢谢谢谢。他们把中国风结合说唱，像是学了咏春的泰森，但我要一个打十个，成为 KO 他们的叶问。我只担心你创业未半，反而中道崩殂，五十千条杨戬劈山，齐天大圣推倒熔炉。你的歌词很特别，有很多我不会想到的词，我们再考虑一下，好吧？都看好你们脚下的路，你们最好别出纰漏。每当我在 A match you gonna lie down， 我的弹药库在 reload。我的经历太过传奇，不听从任何人的建议，我得提醒我自己，直到我的仇人咽气。很帅。我们先考虑一下，好吧？忘不了第一次上台的激动 ，Shout out to God， 难道 Hip Hop 有第二种？我不断进化，强的像来自外太空 ，Man I feel like Elon。我希望你们在做音乐的时候能够 use your brain and follow your heart， 这儿的一切由我们来创造。不论要花多少的冬春和夏秋，我们要带着我们的音乐冲出亚洲，冲出亚洲。我挺惊讶的，因为我觉得他们今年都准备得很充分，对，气势都很足，都很自信，对，他们都是有备而来。So, yeah, I'm gonna give it to the first one, and the one you want to give it away. I want to give it to, yeah, them too. 好的。But what about? I'm down. So, yeah, 可以。All right, let's go.今年我们的一个考核标准就是你在现场靠你自己的声音，你足不足够自信，能不能让我们感受到你的能量，然后在这个以外呢，你的技巧成不成熟，还有你的歌词。虽然 a cappella 没有伴奏没有音乐，但是我可以看到有没有感染力。不停强调有多么与众不同，其实在过程中已经忘了自己是谁。 People be dying
你的宣的非常好，但是我想看所有的人，我们考虑一下，好吧 ？OK OK， 辛苦了。他的嗓音非常好，他的旋律有特色。好，不错，哎，差不多了。Let's go。I'll always be myself， 我就想你搭不上这种 flow， 让我感觉很奇妙。Keep it going now， oh no。But no， 这里是新说唱，不是新歌唱。但如果让我唱 rap， 依旧不会阻挡。顺便再让今年的冠军导师杨和苏 and Tableau Kank， 能把你们拿下冠军导师头衔的人，到底应该是什么水准和模样？当然，也有人说圈子很重要。OK， 你也是这个大哥，你也是这位大哥。但是如果我不说，你永远不知道你大哥的大哥潘玮柏喜欢边跟我聊黑吧，边跟我吃肉夹馍。So get the low keys, boy。很多 rapper 都可以唱歌。那我给你一段，你看看行不行？如果你觉得你足够的夜，那么碰到我，你必死无疑。唱。我听得出来你能唱歌，唱得比我好。我也听得出来你说唱的时候很有激情，但现在是割裂的。说唱的部分腔调过于平淡了，虽然很有力量。谢谢，辛苦了。你既能唱也能说，这肯定是一个优点。但是呢，你要真的把它变成一个足以打动到我们的水平的话，你得融合起来。对，你得是说中带唱，唱中带说，它是一体的，不是很撕裂的。对。我们都知道来这儿的都是想拿冠军的，对吧？但是听了一下，我发现他们真的以为什么人都可以来。Let me set the bars, let's go。如果你对得起自己，就拍拍胸脯，不许害怕。Sharky coming， 不惧代价，太厉害。他们都意外地看着我，就像是看到副本里在续外挂。Yeah， 抓紧每个机会，不能大意。打拼就像七八年的阿力，压力继续制造话题，但我不耍这些把戏。如果硬要耍，那我是节目最大的桥段。鲨鱼的咬合力能把在场的全部嚼烂。我把 beef 当早饭，怎么会避免交战？但我来是为了爱，所以受气你的傲慢。When I'm on my horse, if he feels like a wind, run into the sunset, never look back, I belong to the lifeless land. When I'm on my horse, if he feels like a wind, I'm running to the sunset, let's get it. West side, I know that, boy, you can get the chain, let's go. West side, you already know, Shark, let's go. 我也会给你的。感谢。Let's get it.Thank you, bro. Thank you. 你很有 vibe. 谢谢。I love it. 他在唱旋律的时候，跟他的说是一体的。对。不知不觉的，他就已经从一个偏攻击性说的方式，到了一个也是同样很有感染力的一个唱的方式。对。这个就很厉害。Yeah. 啊，对。对。对。我给他连着，因为他非常好，很有 vibe， 他知道怎么享受，他是 vibe。阿卡贝拉我过了，后面我有十足的信心，可以不停地往下进发。